大家好，我是徐文，带大家看看这是什么稀罕物。哎呀，真经典呐！这小鸟蛋儿5个，真秀的，我都不想走了，急眼了，我把它给它孵出来。也就像小时候弹的玻璃球那么大点儿。5个鸟蛋啊！这是不知道是什么鸟垒的窝啊，真小啊！我们不能用手碰啊，用手碰完回来鸟不抱了。我们用这个棍儿看看，感觉要爆出来点儿了啊，已经变成透明的颜色了，就是有点少啊。我不知道这是什么鸟蛋，它竟然在地下续的窝啊！你看，在地下续的窝，没有在树上。我们不动它了啊，把它合上，让人看着，等它妈妈回来，把它孵化出来小崽儿。有没有知道这是什么鸟的鸟蛋的啊？欢迎你们来留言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哎，我好像看到它的，这有一只鸟。